好，我们要来做这部机器的最后的测试啊。我们看一下卷纸，非常的好卷，非常的好啊。好，调整一下左右的距离，在这边打开，这里压下去。可以动，这边的呢原本的已经坏掉了，然后有一个大铁环，把大铁环压下去，它一样可以动。OK， 好，调整好自己想要的边界，我相信这你已经会，你一定有经验。好，是可以的。好，再把盖子盖起来，一定要盖起来啊，不然它不能打。好。好，每一个键啊，看看会不会卡键。Perfect， 好 ，Shift 跟 Shift Lock 都一样，测试一下。好，记不记得钉的时候打到底要按这一颗，那你可以继续打，有没有？它继续可以打了哦。好，基本上就没什么问题了。这个是 Return Backspace， 很可爱了。这个符号我非常的喜欢。这个是 Margin Release，MR， 哦，就是边界的释放，看图案就知道意思。哦，它不像美国机器都是用文字，它是用图案，所以我非常喜欢这部机器。好，一样就是换行杆，这里换行杆有换2行，换1行半，跟换1行，可以自己调整。好，再来这个是释放钮，这里也是释放钮，所以这2个都是释放钮哦。这个呢是把纸收开的钮，这个你也知道了啊，我相信你。记得下次要打的时候要先这样子，好，把纸插着。哇，超好卷，超爱的，这个赞。再来盖子怎么开？记得盖子哦，首先你要把这个退旁边一点，不然等一下 K 到它，你会掉漆哦。往前拉，软软的哈，往前拉就出来了。它没有任何的关节，这是非常棒的设计。它是用卡的。好，回去的时候呢，这个卡这个洞洞，所以是这样子。卡好了，压下去。对，这样子，往前拉，打开哈，然后装上去，练习一下就会，很简单。来看一下色带，这一台它没有色带的正逆转，色带正逆转怎么调整呢？这个跟这个，仔细看，它两边会一起动，你调这边也可以，调这边也可以。就看哦，现在这样是对的，因为这里很多，这里是空的，所以我们想让色带跑过去，就是这样。那如果你不想要这个方向，哎，换，哦，也不要逗它啊，有没有看到？这部打字机哈，我花了大概8个小时，修理了15个地方，所以照道理应该是非常完美。当然，它来的时候呢，并不是那么完美，但是修理了这么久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好，希望它在您的手上可以做出很多很棒的作品。好，没有什么好讲解，就这样。那色带的更换呢，就是把它打开，色带抽出来，然后把新的色带缠绕上去。这应该你买新色带的时候呢，搞不好你如果买的是一组的，直接放上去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我的介绍应该就是到这里，把它盖起来。OK。